大陆是有民主的，叫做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制度。我们要为这个政体，为我们这个集体做决策，监督它，影响它。那这我们要懂这个集体是什么样的。如果我们不知道的话，我们谈什么说我是这个国家的主人？其实，在两岸问题里面，要先学着面对自己的本质，才能抵挡民进党的那种思想邪魔歪道啊。在真善美里面，真永远排在最前面。如果没有真的话，善和美都是假的。因为事实批判领先于道德批判，所以只要我们谈事实，道德批判自然就出现了。倒错这个结构不是一个道德批判，而是一个事实批判。如果是大陆在某一个问题上你选择了集体，那你就是不尊重个人。如果你选择了个人的话，你看到没有？他们一点都不在乎集体，怎么说都是他们对。而这种现象是我说的倒错。自由本身它是有代价的，我们为了不承受这个代价，我们不要自由。我认为不是，因为会付出这个代价，这才更彰显出了我们每个人的生命力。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这里的话，我首先说一下，我上一次讲了威权和集权，然后我后面的这一位浙江的朋友，就是他批评我说，就是我觉得他应该是误解我了，他认为我是说啊，我们中共政府是一个威权政府，但是不是集权政府，所以说没有你们台湾人想那么坏，就是以这种方式来为中共说一些好话嘛。但是我想说的是，我很喜欢历史哥曾经说的一句话，就是说我们追求真善美，在真善美里面，真永远排在最前面。如果没有真的话，善和美都是假的。对，所以我们在批判或者说评判以及褒奖，就是我们在评价任何一个事情的之前，我们可以把这个评价分为两种，一种叫做事实批判，一种叫做道德批判。而因为我们知道真善美，真永远是第一位的，所以事实批判应当永远领先于道德批判。所以我上面说的这个威权啊还是集权，我并不是说啊你威权就一定是坏的，或者说啊你威权就是好的，我没有任何这样的意思啊。首先，威权是一个词，是一个概念，它可能是欧洲人在什么时代提出来的，集权同样也是词一个概念，它是欧洲人在什么时代提出来的。然后我们现在有一个政体，它可以是中国，可以是美国，可以是任何一个国家，然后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个政体与这个概念之间有什么相同的地方，有什么不同的地方，这是我上一次想要说的。而具体它应该怎么样我们因为事实批判领先于道德批判，所以只要我们谈事实，道德批判自然就出现了。然后我今天说的倒错这个词儿，只是我们认为它是一种疾病，或者说一种就是它不是什么好词。我现在要说的是倒错这个结构，它不是一个道德批判，而是一个事实批判。比如我们最初我想当一个好人，就像王志安那些人，他们最初包括这种自由主义在中国改革开放之后他们出现的时候，实际上是有积极的意义的。当时大陆确实也有很多的可以说不好的地方吧。这个时候他们想的是我要做一个比如像古代的士大夫那样一个为什么天地立命为万事开太平那样的人，对。然后他们要做成一件事儿，比如说有一些地方是不公平的，有一些地方比如说有点形式主义，有一些地方不太在乎不太尊重个人，对。这个时候他们会提出来，对。这个时候他们是一个动作很好，这个动作很好，但与此同时他们会获得一种快感以及一种认识。什么认识？我是这样的一个人，对我是这样的一个人，我是一个道德高尚的人，我是一个领先时代的人他很高兴，对。但是这里面就分出了他的动作和他的自我认识这两种。但是我们说的倒错是什么？他不再说如果我是一个什么人，如果我是一个这样的人，那我就要去做这样一件事儿，我要让这个世界更加的公正，更怎么样。而为什么不这，就是而为什么他不会这样呢？因为如果我要做这一件事儿的时候，我很可能发现我过去的认识是错的，我很可能发现我过去的认识是错的，就像海外的一些民运人士一样，他们过去认识的大陆也许有那样的不好的地方，但是现在大陆跟过去已经改善了非常多，甚至有一些地方比他们想的还好，对。但是这样的话，他们就要认识到一点，我是错的。于是说，他们为了避免这种，为了彰显一种优越感，对，需要确定一个什么呢？就是他把这个目标，第一目标不是说我要做这样的一个事儿，而是说我是一个这样的人，对。他以我是这样一个优秀的人为出发点，然后再去看这个世界。那么有的时候他需要什么？你有好的东西，对不起，如果你是好的，那我就是坏的，对，那我接受不了。所以，对，无论你大陆怎么样，你就是坏的。对，你就是坏的，你做很多的事情，比如说我们上一次我们说到这个集体主义和个人主义
其实他们都很重要，但是他们往往会出现一些矛盾。但是这些人会怎么样？如果说你大陆在某一个集体主义，就是某一个问题上你选择了集体，那你就是不尊重个人。哎，如果你选择了这个个人的话啊，你看这个就是大陆人，你看到没有？他们一点都不在乎集体，正说反说怎么说都是他们对。而这种现象是我说的倒错。而我相信，在我们看清这个结构的前提下，道德批判已经自然发生了。我没有在说我没有提前做任何的事情。第二个词叫做自由。我们往往都会说啊，我们人需要自由，我们要怎么样？自由是个很好的事情，自由当然是很好的事情，对，我承认。首先，自由这个词，它不是一个像百货超市一样的词，它不是说我有很多的选项，我可以选这个，我可以选那个啊，我在那什么，而是什么样？当我们提出任何一个词的时候，我们都会找到这个词的对立面。对，如果说你没有找到这个词的对立面，那这个概念本身也不会存在。而自由这个词是在有压迫的前提下，你才认识到啊，我要一个什么自由，这个叫做自由。但是我们这个压迫之前的这个东西，它应该叫什么？它叫自由吗？啊，当然也可以说它是一种自由，但它是人的一种内驱力，人的一种自我表达的欲望。人在面对没有其他的权利干涉，或者说没有其他的人的刻意干涉的情况下，人表达出的一种生命力，这是一种生命力。很多时候我们会发现，如果说一个人他是自由的，对，我要表达出这种东西，其实自由它本身不是一个让我们很就是比如说我拿了一个牌子，我出去啊，我是自由的，它不是这样的东西。自由往往意味着你要完全凭借自己的认识去面对这个世界。自由本身它是有代价的，但是就是我们能不能为了不承受这个代价，我们不要自由？我认为不是，恰恰是因为这个代价，对，会付出这个代价，这才更彰显出了我们每个人的生命力。对，这是我要说的。当然我承认这一段说的有点抽象，但是我下面想说一下民主是什么。对，我想说一下我对于民主的理解。第一点就是很多人说大陆没有民主，但其实大陆是有民主的。当然它可能存在了一些的，就是它现在建立还不健全。大陆的民主制度叫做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制度。首先大陆的每个县每个区，对，他们都老百姓可以投票选出一个区人大代表，对，然后这个区人大代表他们再选择市人大代表，然后市人大代表选择省人大代表，然后最后选出这个全国人大。然后全国人大被选出来之后，每一个全国人大代表他有5年的任期，在这5年期间，每一年都会召开这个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然后这些人大代表他们在这个大会上对于这个国家的法律啊、宪法啊，以及对于其他的这个行政包括军事的监督，他们会做这些事情。这个是大陆的民主制度。我要说的是这个是大陆的一个现状。我没有说它好，我没有说它不好，我是说大陆是这样的。当我们批评大陆的民主的时候，我们要知道大陆是有自己的制度的，然后我们应该思考这个制度它可能带来什么，有什么地方可能是好的，有什么地方可能是坏的。对，而不是说这是大陆的，然后那个西方是那样的，你们不是这样的，所以大陆就是坏的。我觉得这样的话可能不是那么的独立思考。对，然后第3点我想说就是我要说我对于民主的理解是什么样的。对，我认为说民主就是人民当家作主，是吧？我对于我所在的国家，我有自己的这个，就是我要对他负责，我就是权利和义务是对等的。我有这个权利，意味着我需要对他承担义务。而我们看一下这个，举个例子，就是欧洲那个英国脱欧，我们看到很多的英国人，他们都不知道欧盟是什么，然后他们就可以投票去脱欧，我们要脱欧。对，我觉得这是非常不负责任的。所以当然这是一个乌托邦我说我认为民主的意思是什么样的呢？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既然我们要为这个政体，为我们这个集体去做决策，或者说起码能够一定程度上监督它、影响它，那这我们要懂这个集体是什么样的，我们要知道
我们这个国家政治是什么，怎么运行的，经济是怎么运行的，文化是怎么运行的。对，而这一点现在的大陆当然没有做到。但是我们看一下，现在这个世界上有任何一个国家做到了吗？都没有。而我想说的是什么？像美国、欧美那种民主，对，他们就是我刚才说的，就是有一点像在这个超市的货架上面一样，然后大家去啊，我选这个，我选那个，对，我们可以挑这个东西。但是挑出来之后呢，很多人都说这个中共这个独裁啊还是怎么样？但是你挑出来之后呢，是不是还是你选一个人，或者说难听点，你选一个爹，全国之爹？好，什么东西全都他做主？为什么他做主？你不懂，你不知道。你无论是作为一个中国人，像我一样的中国人，还是说美国人，或者说台湾人，对，那我们对于我们所在的这个国家它是怎么运行的，我们真的知道吗？如果我们不知道的话，我们谈什么说我是这个国家的主人，我是一个地区的主人？你作为一个主人，你负责了吗？你能为这个政体负责吗？这是我想说的。第四点叫做自由的思考。对，我们经常说你是在信息茧房里的，我是在信息茧房里的，或者说你没有独立思考能力。我想说，就像前面的自由一样，独立思考也是一个，它并不是一个，我们总会认为一个很美好的东西，它好像就是我独立思考了，我自由了，然后我就很 happy， 我什么东西都完成了。但是有一个之前有一句话叫什么？所有拍革命的电影，这些电影里面，他们都会在革命胜利的那一夜结束，而他不会拍革命胜利第二天大家怎么去治理这个国家，他只会给你这样的一种激情，但是他不会拍之后的这些可以说一团浆糊的东西。我们说我是自由思考的我是自由思考的，这个东西是我自己得出来的。那么在这个时候，首先的我认为第一点就是你要审视一下比如说我现在要审视一下我是不是自由思考。那我得出的这个结论，是谁告诉我的？有一个人是告诉我的，我认为他是权威，所以这是对的。他真的是权威吗？他也是一个人，他的说法是从哪儿告诉他？他从小怎么长大的？他的这个观点，他经历了什么？是谁告诉他的？这个东西我们有想过吗？对岸的这个人，他说的话我不相信他，对，因为我的认知里面他是错的，他是坏的。那么我在这么想的时候，是不是我已经有自己的一个成见了？我已经带了一个滤镜了。所以我想说的，自由思考也好，自由也好，他们在实施的时候不是一个甜蜜蜜的东西，他需要面对的是对自己的质疑，是我审视一下，我认为他是个傻逼，但也许我自己是傻逼呢。他可能第一步是说，当然我不是说那个我就是对的，对我是说我这个傻逼一直在说我 OK， 然后我们首先想要面对的可能是对于自己深信的一个东西的质疑，对自己深信的东西的一个质疑。我觉得如果没有经过这样的一种心理性的疼痛的话，我们很难说自己是在自由的思考。好，今天这个是我今天想说的。好，谢谢谢谢大家。简单来讲是这样的讨论一个事情的这个基础是什么呢？当然要先从事实的本质去讨论嘛。你如果没有先弄清楚事实的本质，然后就直接就跳到下一步，你想当然尔，那一定会出错。但一定会有一个矛盾在，什么矛盾呢？就是那事实的本质有办法真的厘清吗？只能说尽量所以其实立论有时候也会随着资料的出土而改变嘛比如说我们之前一直有人要求我说也讨论文革但文革目前资料还不够齐备，我们只能说就我能掌控到的方式去跟你讨论，但是没有办法全部。历史学里面就这样那如果说那你就等嘛那这样子历史学就灭亡了因为永远会有新的东西。就说到底老共现在论述对于两岸问题他是不是该调整我认为是该调整不调整就是被民进党继续玩嘛民进党就越玩越嗨一直玩一直嗨嗨到不行。那老共当然他有很多顾忌什么什么的，但我自己看到是这样，但是也引起上次呢很多人给了很大的反馈那甚至有人不爽觉得说我最近呢常常在批判中共政府，这是不可以的。他妈我跟民进党政府都骂了，我为什么不能批判中共政府呢？至于说老共这几年的两岸的论述战里面是不是有很大问题，我跟你讲问题大了何止大，是超级大
这一点都不争气，也一点都不努力，一点都不认真。其实，在两岸问题里面就是和稀泥嘛。因为什么？因为这么多年来，国台办主要接待的是什么人物？都接待的是国民党了嘛。国民党在两岸论述直接躺平了那当然，国台办也跟着躺平啊。那大家一起躺平喝酒，开玩笑，对不对？消预算当然好啊，就是吃味素餐嘛，有什么好不能批评的嘞？对不对？所以我要跟大家讲，就是说我们先学做人第一件事要先学着面对自己的本质，先学着自己你是什么样的人当你了解你是什么样的人你先了解你自己内心你可以坦然的面对自己的时候，在网络上对不对？你用的那也都是那个化名谁知道你这个名字后面代表是谁